100块钱买的东西全部都在这里了。100元小吃挑战，看能不能把面前这条街各个摊位各买一样东西。烤冷面多少钱？烤冷面5块加东西6块。来个烤冷面嘛。因为现在年轻人都太嫩了，一直播一啥嘛，俺也不懂。辣椒是不是？吃。烧饼多少钱？1块钱一个，5块钱6个。烧饼高9个，1楼小烧饼高活动了，1块。来个小饼卷面筋。来个萝卜卷菜。多少钱一个？5块一个。都要啥菜？都要吗？都要。老板，来个莲子粥，多少钱一份？5块。好，谢谢。要一份安全带吧。多少钱？3块钱。5块钱俩是吧？行。来俩吧。小孩吃的不要加辣椒了。没有辣椒。啊，中。来吧，给你交一个。好，谢谢谢谢。这几个下雨了，好多摊都没出，那这任务应该很轻松就能完成了。老板多少钱一斤？好，谢谢。可妥了，一下雨全都不开门了，还有50块钱没有花了呀！现在，来一份，来一份。好，多少钱一份？20。好，稍等一下啊。几个生蚝呀？15个以上吧，15到20个之间吧。哦，中。打包了吧？打包。来份花甲吧。15一份是吧？17。好，谢谢。100块钱买的东西全部都在这里了。烧烤15，花甲粉丝15，莲子粥5块，蚝烙20，蚝烙我第一次吃，还真没吃过。烤冷面5块，鹌鹑蛋2串5块，烙馍5块钱。哎，这15块钱的糖炒板栗，小饼卷面筋10块钱6个，这5块钱6个烧饼。我一样都稍微长一点，不然这个视频的时长就太长了。玉米。我发现一个道理，就是它环境越干净的商家，他就越愿意让你去拍它。就是环境卫生不是特别好的，他就不愿意让你去拍啊。当然也有可能是个人原因啊。板栗15一斤，这个一下雨，好多摊都没出。莲子粥。这玩意儿真好喝。这蚝烙我可没吃过，让我尝一下。
这蛋白质超标，鸡蛋、生蚝加虾仁儿，其实真算起来这20块钱真不贵，因为他跟我说有15只以上的生蚝。鹌鹑蛋我吃一个，这给我妹买的。偷吃一口。只有那天视频你们说没有看到里面是什么样子的卷面筋。这就里面是个面筋，然后里面有花生碎什么的酱料，其他没有什么。就是相当的好吃。螺馍卷菜，以前这玩意儿可都是卖2块钱的，现在都涨到5块钱了，天哪！他刚开始说出来价格的时候都给我惊呆了。OK， 这些东西我跟家里边人一起吃啊。好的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